来，今天因为你是安装者，所以你就有权限。那你只要知道它埋在哪里，你就可以自己操作。那我自己是没有操作过，所以我就不知道实际怎么埋这件事情。我只知道怎么解读它出来的数据。你说 WordPress 是什么东西啊？像它是一个开放的网站架构，它就是后台就是固定的，可是前台大家都可以做一些客制化，所以其实很多网站都是用 WordPress， 像半科学就是用 WordPress， 然后有一些大的网站也都是用 WordPress。WordPress 怎么说？它有点像某个部落格的平台。那 Pebble 不是用 WordPress？ 这我就不清楚了。对，因为架构还蛮多种的，它也可以用 Drupal 啊，就有很多不同的系统。好，那你问这个有点像是那个做网站。对啊，可能做网站的人他比较理解。对，那因为那个比较技术方面，我就比较不熟悉。我想补充一下，比较还是跟社群分享有关，就是说今天子君老师他讲的那些比较容易触及别人的那些经验哦，其实虽然你们大家同学没有做粉丝页，但是其实在个人网站上，在个人账号上、个人的涂鸦墙上，照这些原则还是有用的。那你在脸书上方便，就是你不用去管这个什么 Google 分析啊，你就是看有多少人按赞、有多少人分享就知道了。所以就用脸书来行销是最快。好，那其实子君老师讲的那些东西都是可以使用的，但你觉得有没有什么区别？除了就是粉丝页跟个人脸书，其实差蛮多的。因为像个人页去分享一则讯息，它能触及到的人会比较多。像说假设我有600个朋友，啊，我贴一则讯息出去，可能有超过500个人都有看到。可是这样差不多超过90%啊。但以粉丝页来讲的话，没有那么高的比例。就是他在 Facebook 的判定上面 ，HRank 的话，在个人用户跟粉丝页是不一样。所以我之前有一个很疯狂的想法，就是说，那我就帮范科学开一个个人页，然后让大家来订阅。其实那个 HRank 会被判定比较高，但是就有很多缺点，因为它就不方便。比如说你不能看数据，因为个人页没有数据嘛。然后还有像你也很难下广告，对，因为就是个人页好像广告会埋在另外一个地方。反正就有很多限制啊，所以我还是建议用粉丝页，虽然触及率很低，然后很多小编就是像我一样工作的人，我们一两个礼拜遇到，然后就会靠腰这件事情，就说啊 ，Facebook 就降低啦，就逼我们要下广告，我们就不要啊，这样，对，就会一起讨论这件事。那个好奇宝宝，你常常在用啊，你可以考虑弄一个粉丝页。对啊，其实我觉得大家都可以建立粉丝页啊。秀娟是已经有在管的，台湾 Voice。还有其他人如果说写比较多，只开始可以试着用粉丝页，就可以比较看得到那些分享的效果。但是其实个人还是有一些，就是最基本的赞跟分享数，还是你可以看得出去的。那个你觉得下广告有？你有那个科学有下过吗？不多哎。我们 Facebook 下广告主要是很多某些活动，而不会特别说是为了吸引赞去下广告。那我现在还蛮建议大家就是可以参入一些下广告的策略。那有些人他不喜欢下广告的原因是因为他会觉得说，我用广告吸引来的粉丝，他未必是真的对这个内容有兴趣的人，那这样就会冲淡那个 talk about leads。可是我觉得这是跟你下广告的功力有关。因为其实 Facebook 它下广告可以设很多条件，所以假设你的目标客群是什么，你可以就是依着这些条件去设定，然后你就不会吸引到你不预期的人进来。那现在经营 Facebook 跟两三年前不太一样，就是之前是你因为那个你贴出去大概100%都会被这些人看到，所以你很快就可以涨到3000人，然后10000人，然后就一路涨上去。可是现在就是你起始的时候人非常的少。然后它又有 HRank 这个机制，所以你那个发展就会限制。那我就还蛮推荐大家会配合广告，可是广告它不是万灵丹，就是说你有广告的配合，它只是那个帮你导入的人进来，那你还是需要依照我刚才讲这些内容行销，然后维持住这些你已经吸引来，好不容易砸钱吸引来的人，持续在你这个 Facebook 上。那我觉得后续这才是重点。
每次那个环节有没有要下广告啊？